烤橘子的功效与作用。烤橘子的功效为通络、化痰、理气、消滞，作用为燥湿化痰、调中开胃。具体分析如下：橘子通过火烤使鲜橘皮在火的作用下短时间变成了陈皮，燥劣之性消除而药性仍存。鲜橘子水分较大，火烤橘子则相当于陈皮水煎，具有通络、化痰、理气、消滞的功效。烤橘子的主要作用：一、燥湿化痰。烤橘子的橘皮中含有挥发油，支气管有微弱的扩张作用，使痰液易咳出。二、调中开胃。烤橘子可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有助于排出肠管内积气，其特殊的芳香气味具有健胃下气的作用。此外，烤橘子还含有一定的黄酮类物质，这些成分能降低血清胆固醇水平，为心血管健康保驾护航。对于高血脂、高血压等心血管疾病患者来说，烤橘子也是个既美味又健康的选择。注意事项：烤橘子主要适用于风寒咳嗽者，对于风热咳嗽的人群来说，食用烤橘子可能会加重其病情。身体虚弱者橘子吃多了会上火，会出现口腔溃疡的症状。另外，肾结石患者和胡萝卜血症患者也不建议食用烤橘子。关注我，就是关注健康，记得把健康的资讯分享给你的好朋友哦。